今天我们要揭开台湾战略防御体系中10座最神秘军事基地的面纱。作为西太平洋的战略要冲，台湾的防御网络中隐藏着许多不为人知的秘密据点，从深山中的空军堡垒到近在咫尺的大陆前线小岛，从神出鬼没的飞弹部队到尘封多年的核武实验室，每一处基地都蕴藏着曲折离奇的故事与战略谋略。我们将一一盘点这10大神秘基地，看看是哪些秘密设施守护着2300万人的家园。其中排名第1的基地更掌握着岛内最高机密，被誉为战略威慑的终极王牌。现在就让我们深入探访这些基地背后的秘辛。第10名是海军左营基地的胜利坑道，这是一座隐藏在高雄龟山底下的巨大地下坑道网络。表面上左营军港波光粼粼，莲池潭风景如画，但你可曾想到，就在这座小山丘之中，竟藏着一处可停泊舰艇、储存军备的神秘坑道。胜利坑道建造历史可以追溯到日据时代后期，据说当年日军为防备盟军登陆，开始在龟山山腹开凿地下军港。2次大战结束后，国军接收并继续强化这座坑道设施，使其成为冷战期间的重要秘密基地。走进昏暗的坑道，仿佛进入另一个世界。宽大的隧道足以容纳小型舰艇进出，四周是厚厚的岩层，能抵御炮火轰炸。战时，这里可作为小型舰艇、鱼雷快艇，甚至2栖部队的隐匿基地，不但躲避敌军侦察卫星的眼睛，也能在敌方飞弹密集攻击中幸存。冷战年代的左营胜利坑道在情报管制下极度神秘，外界只能从零星传闻中拼凑想象。黑夜里，军港的炮艇驶入山体，钢铁大门在身后缓缓关闭，军民仿佛人间蒸发。近年来，随着军事设施转型，胜利坑道的部分空间解密停用，它曾尘封数十年的秘密也渐渐揭开。然而它依然矗立在龟山深处，无声诉说着过去战于密布时代的种种传奇。每当漫步莲池潭畔，想起脚下山腹藏着的巨大空间，不禁令人对台湾军方当年工程之浩大与用心维护战力之决心感到震撼。第9名是新竹乐山长城预警雷达站，这座基地被誉为台湾空防之眼。在新竹县海拔2000多公尺的乐山上，矗立着一座巨大的白色球状雷达天线罩，远远望去仿佛科幻电影中的场景。这里隐藏着美台合作部署的铺路爪长城预警雷达系统，专门用来侦测远程飞弹和空中目标。不要小看这座雷达，它的探测半径惊人，对于大型目标可达5000公里之外，即使是飞弹这种小型高速目标，也能在1500公里外被发现。换句话说，从南海到东北亚，解放军任何一起导弹升空都难逃乐山雷达的眼睛。由于这套雷达系统的重要性，乐山基地常年处于高度保密状态。据报道，雷达站于2013年正式成军启用，美方厂商雷神公司的技术人员常驻维护，甚至传出早年操作人员由美方协助训练的消息。这让外界意识到，原来台湾拥有如此关键的战略装备，且直接接轨美军预警体系。平日里乐山基地大门深锁，仿佛与世隔绝。然而雷达罩下方是忙碌而神秘的战情中心，值班官兵日以继夜监视着数千公里内的空域，一旦侦测到敌军飞弹来袭，将在数分钟内通报全台防空部队进入战备。由于基地位处高山且设施精密，台风肆虐或天气酷寒都是严峻考验，官兵们仰赖自身的后勤系统自给自足，包括巨大的发电机与库存物资，确保雷达运作不间断。有传言指出，乐山雷达侦搜范围甚至涵盖南海，可替美军提供预警资讯，足见此基地在亚太战略中的分量。神秘的乐山雷达站平时默默无闻地守护着台湾天空，一旦战事爆发，它将成为掌握先机的关键王牌，及早为防空网争取宝贵时间。第8名是号称不用上船的海军部队海锋飞弹大队，这支被誉为台湾最神秘的飞弹部队，专责操作暗制反舰飞弹，用陆基飞弹猎杀敌方舰艇，是名副其实的海岸杀手。长久以来，海锋大队行踪隐秘，仿佛海岸线上的幽灵，只有在年度汉光演习等大规模军演时，人们才偶尔得以窥见他们的身影。
几辆迷彩涂装的大型飞弹发射车在夜色与路灯下穿行市区，引起居民侧目。2021年，有居民在台东市区拍到海风大队车队游街的画面，一度轰动各界。这支过去神龙见首不见尾的神秘劲旅为何现身闹事？军事专家分析，可能是为测试战时机动部署能力，甚至针对解放军东部海域来袭的科幻情境进行模拟反制。海风大队之所以如此低调，是因为他们肩负滨海决胜的重任，战时分散潜伏于海岸线山林间，一有命令便快速展开发射阵地，以雄风2型、雄风3型反舰飞弹锁定敌舰，实施饱和打击。发射完毕，他们立即转移阵地，做到打一枪换一个地方，不给敌军反击机会。由于台湾多山地形，有利于这支部队隐匿行踪，再加上发射车可藏身隧道、树林，卫星也难以精确捕捉。近年台湾海军更计划在全台增建10数处飞弹掩体基地，让海风大队拥有更多秘密据点可以藏身，构筑岛屿防卫的刺猬模式。可以想象，当敌军舰队逼近时，宁静的海岸线将突然亮起夺目火光，那是海风大队的飞弹破空而出，在掠海飞行中寻找猎物。对手眼中的这支神秘部队平日宛如不存在，但一旦站起，却能给予敌军致命一击。有退役将领形容，海风大队将是国军滨海决胜的关键力量之一，也是最令敌方头痛的隐形刺客。第7名是马祖东引岛军事基地，这座孤悬海峡最前线的小岛被称为北方戴罪的刺客。东引岛面积不大，距离中国大陆仅约10几公里，晴天时站在岛上，肉眼即可望见对岸山影。正因如此，东引自古以来就是兵家必争的战略要地。现在的东引表面上风光明媚，但地下与山头却暗藏杀机。岛上部署有强大的远程雷达和多种飞弹阵地，可谓麻雀虽小，五脏俱全。走进东引的一处山头，可以看到一座巨大圆顶雷达站，那是空军长城警戒雷达，从1968年起便负责监控台海北部空域。冷战期间曾与驻台美军协同操作，如今则升级为新世代设备，持续守望着对岸天空。而在另一处隐蔽山坡，则是东引飞弹阵地。据悉，早在1980年代，时任参谋总长郝柏村就下令将东引原有的高炮阵地改建为飞弹基地，秘密进驻了天宫防空飞弹和雄风反舰飞弹。如今更传出台军规划在东引部署射程上千公里的雄风2翼巡弋飞弹，一旦成真，连上海、南京等解放军战略目标都将纳入射程之内。难怪有评论戏称，东引这弹丸之地足以牵动两岸军事格局。岛上为了维持战力，多处坑道工事连通全岛，军营、弹药库深藏岩层之下，还建有可自给自足的发电与储水系统。即使与本岛通信中断，守军仍能长期固守。传闻解放军对东引的重视程度极高，一旦有风吹草动，福建沿岸火箭军部队都会严阵以待。试想战时，当大陆飞弹呼啸着从头顶掠过，东引守军或许早已抢先发射致命的反击。这座美丽小岛，白日看似与世无争，夜晚却潜伏着雷霆万钧之势，可谓台海前线最神秘莫测的隐刺。第6名是国防部预防医学研究所，这是一个名字听似平凡却暗藏玄机的单位。它不是传统意义上的基地，而更像一座高度机密的军事实验室。提到预防医学研究所，你或许联想到的是军医研发防疫疫苗，但事实远不止如此。它是台湾军方研究生化战剂与防护的核心机构，被列为与九鹏基地、核能研究所并列的3大神秘单位之一。长期以来，该所位置隐秘，研究内容高度保密，外界对其内部情形所知甚少。据说，研究所内设有先进的生物安全实验室，专门从事炭疽、天花等高致命性病原的检测与防护研究。由于涉及生化武器领域，预防医学研究所一直是美方关注焦点。就在2023年年中，台湾媒体爆出消息，美国疑似要求台湾防务部门在预防医学研究所内研制生物战剂，并新建 P4 等级的生物安全实验室。消息一出，舆论哗然，
不禁猜测美台是否正在秘密合作生化计划。虽然国防部随即澄清，强调兴建高等级实验室仅为加强传染病病原侦测与防护，但这反而更引人联想，既然是防护需求，何以如此低调神秘？作为军中防疫、防生化的专业单位，该所平时或许默默进行疫苗开发、防毒面具改良等工作，但也有人怀疑，台湾曾在冷战时期进行过进攻性生化武器的试验，而相关资料与成果就藏在这研究所的机密档案中。无论如何，预防医学研究所的神秘面纱背后，是现代战争阴暗却现实的一面。生化威胁无所不在，而台湾显然早有准备，只希望这些致命的研究成果永远无需付诸实战，否则一旦开启潘朵拉之盒，后果不堪设想。第5名是桃园龙潭的核能研究所，表面上它是研究民用核能的单位，实则在戒严时期背负着台湾发展终极战略武器的梦想。这座研究所位于新竹以南的龙潭乡，占地广阔，厂房林立，周围戒备森严。在1970年代，台湾曾秘密启动核武研发计划，而核能研究所正是其中枢。彼时的台湾领导人深感生存压力，认为唯有握有原子弹才能确保安全，于是以发展核能为名，暗中进行核武器相关技术研发。据后来解密的资讯，核研所先后从国外引进了研究用反应炉、重水、生产钚元素的热室等设备，并研制高浓缩铀的技术。一时间，龙潭小镇灯火通明，仿佛孕育着一颗隐形的核子之心。整个计划极度保密，参与人员发誓保守终身秘密，外界毫不知情。直到1988年，一场戏剧性的事件才揭开真相。核武计划负责人之一张宪义博士叛逃美国，向美方揭露台湾核研的进展。美国震怒之下施压，台湾当局被迫终止核武研发。龙潭核研所的相关设施也遭到美方人员查核封存。多年来，这座研究所笼罩神秘色彩，一般民众对其内部情况所知甚少。直到近年，有媒体报道龙潭核研所历经多次轻爆炸意外，甚至可能制造出微量武器级核材料，引发各界震惊。虽然台湾官方一再声明无意制造核武，但外界普遍认为，以台湾的技术能力，只要下定决心，重启核项目指日可待。而保存在核研所的技术资料与试验数据，就是台湾手中隐藏的核选项。可以说，龙潭核能研究所储藏着岛内最具战略价值的机密之一。如果说哪里藏着足以改变游戏规则的终极武器蓝图，非此莫属。这也使它成为解放军高度关注的目标。一旦台海局势失控，它的重要性不亚于任何前线基地。核弹阴影虽然未真的降临台湾，但核研所那段秘而不宣的岁月，至今仍余音绕梁，提醒着世人，在存亡绝续之际，台湾当年曾经离那终极王牌是那么接近。第4名是屏东九鹏基地，这里被称为台湾的51区，是台湾所有飞弹、火箭研制与试射的神秘摇篮。九鹏基地位于台湾东南隅，三面环山，一面临海，地势隐蔽而开阔。1973年10月，台湾开始筹建此基地，到了1975年正式启用，为中山科学研究院第2研究所的所在地。外界提起九鹏基地，脑海中浮现的常常是各种传奇：发射屏上的烈焰升空，深夜里的神秘爆炸，射高标示无限高的飞弹试射公告，以及周遭居民对巨响的习以为常和不安。因为此地进行的试验项目往往绝对保密，台湾媒体每只能捕捉些许蛛丝马迹。例如演习公告里经常出现本次射击弹道高度无上限，让人联想台湾是否在测试远程弹道飞弹或新式防空飞弹。又例如解放军军机近年频繁扰台，甚至有电子侦察舰驶进台湾东南海域，据称其目的之一就是搜集九鹏试射飞弹的参数数据。种种迹象令外界对九鹏更加好奇。事实上，九鹏基地占地超过40平方公里，内部设有多个发射场、飞弹组装厂房、各式雷达和光学追踪设备，还在绿岛、兰屿、台东、太麻里等地设有分区，用于接收测试数据。可以说，从雄风反舰飞弹、天弓防空飞弹到各型增程火箭、靶弹，几乎所有台湾自行研发的飞弹武器都是在九鹏完成试射定型的。
甚至连外购的爱国者飞弹也曾在2001年运至此地试射，足见其设备完善程度。为保护如此关键基地，军方在九鹏驻扎了防空飞弹连，据称包括天宫3型防空飞弹，以防范敌军空中打击。九鹏基地的安保更是滴水不漏，约300名常驻人员中仅不到20名具军职，其余多为科研人员。人员上下山每周仅2次班车接驳，一进基地，手机就被安装管制软体，镜头定位功能全部停用。每天上午10点10分起，基地监控荧幕都会提示各国侦察卫星过顶的时间，届时所有敏感试验单位立刻关机停工，防止遭天空之眼窥探。然而，再缜密的措施也难免意外。九鹏基地过去频传事故，曾有雷霆2000火箭在发射车上意外燃烧爆炸，亦有无人靶机失控坠落引燃山火。就在2023年8月，基地更发生一起严重爆炸，导致多名科研人员灼伤住院，震惊社会。有人说九鹏是座危险的宝库，但不可否认，台湾包括增程巡弋飞弹云峰等在内的新式远程打击武器都寄望在此诞生。对台湾而言，九鹏基地是实现不对称战力的关键，对外界而言，它就像一口装满未知武器的黑盒子，引人无限遐想。或许多年之后，当台湾新一代飞弹部队真正成军，我们才能真正了解这座神秘基地曾孕育出何等惊人的国之重器。第3名是花东隧道中的制航基地，在台湾东部花莲、台东交界的崇山峻岭中，隐藏着一座庞大的地下空军基地制航基地，它与稍后要介绍的嘉山基地遥遥相望，共同构筑了台湾东部坚不可摧的空防堡垒。制航基地的命名为了纪念抗日空战英雄高志航将军。兴建工程从20世纪80年代悄然展开，至90年代中期竣工，耗资逾100亿元新台币。然而由于军方以多个工程营自力施工，整个过程对外高度保密，在完工前外界几乎一无所悉。当山腹大门终于揭开时，人们才惊觉，原来台湾又打造出一座可以将整座山挖空的地下机库。走进制航基地内部，首先映入眼帘的是宽敞的坑道走廊，3座巨大的山体机库分布其中，彼此以可供战机通行的隧道相连通。机库内可以停放上百架现代化战机，包括台湾在90年代起陆续采购的幻影2000、F-16等主力机种。基地内部建有完整的作战指挥中心、飞行员待命室、官兵宿舍、弹药库与油料库，仿佛一座自给自足的小型地下城市。一旦战事爆发，飞行员们将从山腹待命室直奔座机，几分钟内就能从坑道、滑行道冲上外部跑道，随即升空迎敌。制航基地所在的山体为坚硬的花岗岩，据称抗炸强度足以抵挡中小型传统导弹的直接命中，抗震能力达6级以上，并配有防洪排水系统，因应台湾多雨多震的环境。各个隧道出口更装有厚重的防爆钢门，据说连核生化攻击都考虑在内。然而，军事科技日新月异，外界评估制航基地未必如想象中牢不可破。随着钻地弹等新型武器出现，区区几十公尺的岩层未必挡得住现代炸药的贯穿，更何况导弹威力较80年代大幅提升。如果敌方以重型穿透武器饱和攻击制航基地，后果实难预料。不过，对台湾空军而言，制航基地的意义仍非凡。至少在敌军第一波攻击中，它能为空军争取极为宝贵的保存实力空间。想象一下，当西部基地可能遭受密集打击时，东部山腹中的战机却安然无恙地待命，随时准备从阴影中冲天而起，这将对敌方形成多大震慑。因此，即便风险随时代增加，制航基地依然是台湾空防体系中的一颗定心丸。其神秘洞窟中潜藏的钢铁雄鹰，正是决胜天空的后备力量。第2名是花莲嘉山基地，这座基地可谓台湾地下堡垒的巅峰之作，被誉为远东最具规模的地下空军基地。早在1970年代末，因应台美断交与安全形势骤变，时任领导人蒋经国要求军方加强战略保存实力的方案。经反复推演，国防部决定走钻地道之策，将空军基地搬进大山里，打造出敌人打不掉的空中洞库。
嘉山基地的建设代号为建安3号工程，选址在花莲县新城乡的嘉林村与秀林乡的大山村一带中央山脉东侧临海的群山中。1979年开始规划，1984年正式开工，工程持续到1992年才告完工。其后在1996年台海飞弹危机后，又进行多项扩充强化。据称，全部工程耗资超过400亿新台币，堪称台湾史上最烧钱的军事工程之一。然而，当我们看到它的壮观规模，就不难理解这笔钱花得如何值得。嘉山基地几乎将一整座大山掏空，内部大小洞穴纵横，且彼此贯通，构成迷宫般的地下机库群。据公开资讯，嘉山内部共有数十条坑道，可同时容纳约250架各型战机停放维护，并设有完善的直管通讯系统、大型弹药库、油库以及医院、修护间等设施。一条长约3公里的加固跑道从山洞一路延伸出地表，直接连通外部的花莲机场跑道。也就是说，平时战机可以在地面机堡伺伏，但战时完全可以转入山内，从山洞深处滑行出来，直接起飞投入战斗。为了捍卫这座东部空军命脉，军方在花莲、寿丰、崇德一带还部署了防空飞弹阵地和防卫部队，使嘉山构成一个综合性的坚固堡垒区。嘉山基地背靠绵延不绝的中央山脉，俯瞰浩瀚太平洋，地理位置极佳。往西可连通邻近的中油花莲油库与海军基隆级军舰东部基地，必要时获取燃料和海上支援；向东则可充分利用山脉掩护，回避来自西方的威胁。在台湾防卫构想中，嘉山基地与金门、南部屏东火箭阵地过去形成铁三角火网，如今则与西部的爱国者防空网、东部的制海导弹网交织，构成多层次的守护。台湾国防部自信宣称，嘉山是远东规模最大、设计最完备的地下空军基地，拥有确保台湾第2次打击能力的战略价值。也就是说，即使台湾本岛西岸基地遭首波攻击重创，只要嘉山仍在运作，台湾空军就拥有卷土重来的本钱。想象战时第1击过后，敌军雷达却发现东部山区突然出现大批战机踪迹，那份错愕将何其强烈。尽管现代钻地武器同样对嘉山构成挑战，但嘉山漫长蜿蜒的坑道、多重强化的防护，让它比一般地面基地生存力高出数倍。因此，嘉山不仅是一个军事设施，更是台湾民心士气的象征。坚信只要战机还能从嘉山洞穴中飞出，台湾的天空就不会沦陷。嘉山基地的神秘深处，深藏着保卫台湾最后希望的钢铁长城，也难怪外界将其视为台湾战略威慑的支柱之一。第1名是台北大直的衡山指挥所，在繁华的台北市区之下，藏着一座覆盖整个防务网络的地下迷宫，这就是国军战时最高指挥中心，俗称衡山指挥所。它掌握着台湾最核心的军事机密与指挥权力，被誉为台湾防卫的大脑和最终堡垒。早在20世纪50年代，蒋介石为防范中共突袭，就下令在阳明山系的基南山下兴建地下指挥工程。经过多年扩建，逐步形成了今日庞大的衡山指挥所系统。整座指挥中心深入地下3层，坑道四通八达。据传共有4个主要出入口，一在士林官邸附近，一在东吴大学军营对面，另2处则分别通往海军总部与国防部所在的园区。换言之，台北市北郊的大直军事要地都已被暗地里以坑道串联成一体。走进衡山指挥所内部，宽敞的作战室灯火通明，四周排列着巨幅电子地图屏幕，数百名指挥官和参谋人员在坐席上枕戈待旦。在战时，这里将汇集陆海空3军与各情报单位的即时情报与战报，由最高统帅部在此发号施令。衡山指挥所配备有最先进的通信联络设施，地下铺设的电缆直通各作战部队，海底光缆则将命令送达远方的外岛驻军。即便地面通讯基础设施遭破坏，衡指所仍能透过备援系统保持与外界联络。在防护方面，这座地下堡垒当然也丝毫不马虎，坚固的掩体能抵挡炸弹冲击波，空调与滤镜系统可防御核生化污染，内部储备有充足的粮食、淡水与发电设备。
传言可在与世隔绝情况下持续运作数月之久。冷战以来，衡山指挥所一直深藏在台北的地底阴影中，直到1999年921大地震时，由于震央临近台北，衡指所监测到地动天摇，一度紧急启动战时运作模式，令外界才意识到它的存在。此后，军方对衡山指挥所讳莫如深，再也不轻易透露细节。有人说，如果台湾真有最高机密，那肯定就在衡山的档案室与作战中心保险库中，包括战时作战计划、敌我暗码，甚至假使台湾曾有任何不对称王牌，也必然藏于此处。衡山指挥所宛如台湾防务的中枢神经，在战时将统筹全局，整合战力。一旦战端爆发，各地情报会汇总到这里，由决策者在沙盘推演中下达攸关生死的命令。如果把整个台湾的防卫力量比作一只拳头，那衡山就是那握紧拳头的大脑和神经。即使四肢遍体鳞伤，只要这颗大脑清醒指挥，拳头依旧能挥出最后一击。因此，衡山指挥所不但是座指挥堡垒，更象征着台湾战役不灭的意志力。对手固然明白其存在，却无法确知其精确位置与弱点，只能怀抱忌惮。可以说，衡山指挥所就是台湾战略威慑的终极王牌，它掌控着全岛的生杀大权，撑住最后防线，使台湾在最黑暗的时刻仍保有一线生机。回顾这10座神秘军事基地，我们仿佛看见台湾在风雨飘摇的岁月中为求生存所做的种种准备，有的深入山林，挖空间岩，只为保存反击的一双铁翼；有的隐身孤岛，远看强敌，只伪将战线延伸到更远；有的钻研尖端，暗藏于实验室之中，只为握紧那改变命运的利器。这些基地见证了台湾军民面对威胁时的智慧与毅力，也承载着两岸对峙下难以言喻的压力与无奈。对普罗大众而言，他们或许遥不可见，但却实实在在守护着我们的安全。随着时代演进，科技日新月异，未来的战争形态也在改变。然而可以确信的是，只要危机仍在，台湾就会不断地强化自身的秘密基地，打造出更新的王牌利器。或许在某个山谷密林深处，另一项足以震慑对手的新计划正悄然进行。当我们安居乐业之时，不妨记得这些深藏功与名的基地以及其背后的人们。正因为他们常年守护与准备，我们才能拥有岁月静好的日常。一旦乌云再度密布，这些隐身于岛屿角落的力量将汇聚起来，化作守护家园的钢铁长城。战争固然可怖，但更可怖的是没有准备，而台湾早已用这一座座神秘基地默默昭示了自己的准备与决心。